后来过来，这是民众党的党主席黄国昌来批评，讲民进党要选台南甲高雄市长的立委，无把心思放伫个立法院的议事，应该先请示了后才去选举。但是民进党是秉出着2022年，当时民众党的立委高虹安是一直到就任新竹市长的当天才来请示立委。民进党是批评黄国昌两套标准，讲对这个国民党的立委嘛应该用同款的标准。若国民党要来选台南市长的立委谢龙介来回应，讲每一个党拢有无同的规划，而且年底才要选，就莫讲伤早咯。我们要把内政部作为被告，来对他们提起行政诉讼哦。民众党早起针对警察人员人事条例修正案开记者会，佮请来进前罢免吴思瑶调集人赖以任的小麦律师赖以安，要对内政部提起行政诉讼。外界嘛关心民众党的主席黄国昌针对民进党有要参选县市首长立委，讲爱先辞职才来选举。连你们柯文哲前主席2022不就背书了吗？参选县市首长不需要辞立委，为什么不提国民党也有这么多即将代职参选投入县市首长？吴思瑶呛黄国昌讲对国民党立委标准爱同款。这个每个政党有每个政党的规划啊，那这个也不用急，因为到年底啊才有选举。我黄国昌2018年就提出这个主张了啦。民进党的人要去找国民党的人当挡箭牌垫背 ，Go ahead。不过实际上，在2022年，当时的民众党立委高虹安在12月25举行新竹市长就任典礼前几点钟，也就是迄一天的透早，才正式是立委。你在立法院问政的时间，有没有影响到你为这个当地的这个城市的这个民众、县市的这个民众，到底会不会有多大影响？我相信每个政治人物自己都会做好好的判断。已经宣布加入家己亲友选战的民众党立委刘启凯到讲话，2026的选战，国政党的攻防已经开始啊。Hello， 我是张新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